收看江苏卫视《非诚勿扰》，有请主持人孟非。欢迎大家，欢迎你们，欢迎黄澜老师、陈明老师。《非诚勿扰》由港荣蒸蛋糕特约播出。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看《非诚勿扰》和自己人喝光良酒。《非诚勿扰》由国民自用酒光良酒赞助播出。喝花生牛奶有好事发生，《非诚勿扰》由好事发生官银鹭花生牛奶指定播出。感谢港荣蒸蛋糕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上父母牵线，帮孩子寻觅一段好姻缘。海量优质资源，真实相亲平台，超1000万用户信赖。父母牵线，中国家长的放心之选。想要征婚、相亲、交友，或者想到现场参与节目录制的观众，都可以通过下载爱荔枝 APP 搜索“非诚勿扰”报名，也可以通过父母牵线小程序，或者发送邮件到非诚勿扰官方邮箱 fcwr@gstv.com 报名参加节目，还可以拨打江苏卫视幸福热线025960088来到非诚勿扰的舞台，幸福生活，志向未来。下载爱荔枝客户端追更非诚勿扰，还有海量节目内容和丰富互动玩法等你探索。爱荔枝客户端非诚勿扰专区已经火热上线，一站式集成了节目精彩内容、线上报名通道和丰富互动玩法，还有数字人小林在线分享爱情攻略。非诚勿扰腾讯视频全网独播，每周日晚21点，会员抢先看；每周二、周四上午11点到12点，非诚勿扰都将在抖音、视频号、爱荔枝、微博4大平台准时同步直播，期待您的加入。有请今晚24位美丽的单身女生。24位女生，欢迎你们，请亮灯。欢迎小林同学。大家好，机智如我的小林又来了，让我看看今天是谁又幸福啦！我真的迫不及待啦。8月16号，我们非诚勿扰栏目联合了苏州工业园区，也打造了一场原定苏州爱满金鸡湖的城市浪漫打卡线下特别活动。很浪漫，也吸引了很多情侣和游客。我们来看一下大屏。欢迎大家来到一生一世爱满金鸡湖非诚勿扰双湖环游七夕心动苏州主题活动的现场，在我们非常有意义的中法爱强结婚登记点。大学到恋爱长跑7年了10年了。我们相遇苏州，小小的爱在大城里很甜蜜，爱让我们永不分离。要细细的品，撒一把狗粮。虽然很质朴，但是那么的真诚，见证了这样的几对幸福的美好时刻。绝配！哎呀，今天天气炎热，感觉来到了三亚，太棒了！打卡时刻，来比心比心，羞涩了是吧？抢麦互动环节，这是啥？摩天轮吗？艺术创作，太棒了！哇，绝对是一场非常浪漫而甜蜜的体验。粉红色的浪漫，真的能够感受到爱情的这种甜蜜。非诚勿扰，一生一世，爱满金鸡湖。好，有请1号男嘉宾。各位女嘉宾、各位老师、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我叫高健，今年27岁，是湖北恩施人，现在在南京工作。这名字好，姓高，叫高健。有何高见？他要当了领导，当了老板，开会一说完话，领导高见。本嘉宾由爱荔枝推荐，来选你的心动女生。
小林，1号男生推荐谁？经综合评估，高健的首轮制推女生是14号女生许诗涵。23岁，现居南京，研究生在读，是个温和开朗、通透洒脱的女生，请你们彼此多多关注，也许会成为轻松舒适、完美互补的一对。您是恩施的那个地方，夏天挺凉快的。对对对，那边是非常著名的旅游景点，欢迎大家去常玩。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爱之请回答。你的愿望是？我的诉求是希望，女嘉宾能够接受我有2个微信号。事情是这样的，很多的。你先别慌，人家都没问。对呀。人家没有觉得有什么不妥，我帮你问问。哦。台上有2个微信号的女生举手看看。你看看人家的绝大部分都有2个，他倒慌了。我帮你问问他们为什么有2个。16号。我是因为工作的原因加了很多的工作上面的一些朋友，我觉得工作跟生活就是要分开一点，所以说我就创建了2个微信号。18号。老师好，男嘉宾你好，我叫马欣玲，今年22岁，我来自重庆，我在广东做技术营销经理。然后针对你刚刚说的，可以接受2个微信号，其实我是一个是工作和游戏，另一个就是朋友和家人，所以2个号加起来应该是3比7，一共1000多个人。但是我每一年都会固定清很多好友。你是清工作这边的呢？还是清生活这边的呢？清游戏的，因为他们不带我玩，我就把他们删了。你是有多菜呀？人家不带你玩。你是什么情况呢？差不多，我主要是因为知道很多女生她其实非常介意男生如果有2个微信啊，所以我会提前把这些事情都说清楚。工作号估计也就100来人吧。私人用的那个呢？300多。我觉得他有点浪费东西。加起来400， 2个号加在一块才400多。好，来看片子。这个正在激情工作的人叫高健，对，就是你有和高健那个高健。他从事家居行业，是新媒体营销部门的负责人，同时还是公司股东。不是我吹，他算小有成就吧。这样。多亏了他大学时候的电影梦，他那时候喜欢拍东西，所以想换专业考研，但是没考上。后来这小子边工作边考研，屡败屡战，也一直不放弃。虽然工作很忙，但他一有时间就埋头苦学。再后来嘛，用他自己的话说就是：哈儿，那几年的付出给我回报了。他连考3次，如愿以偿考来了南京，用自己的本事赢得了翻倍的工资和股份。他厉害吧？好吧，别看他现在顺风顺水，但青少年时期可是个自卑的孩子。那时候声音粗，总被人笑话，所以消沉了好几年。直到后来他变声了，周围人的认可又让他自信了起来。他现在特别喜欢夸夸，我有时候都有点听腻了。哈儿，你在干嘛呢？哎呀，被发现了。我叫哈儿，是高健的亲闺女。昨天他突然告诉我，我要去参加《非诚勿扰》了。他这个人不会自夸，看在他经常陪我到处玩的份上，还是得我来说，这个家真是没我不行。这个家里还缺少一位女主人，哪位美丽大方的姐姐愿意把我们牵走呢？这狗挺好看的，这种品种叫陨石边牧。对，陨石边牧。现在它已经3岁了，我们要不把它请上来？哇！好可爱呀，好乖呀，好可爱。哎呀，喜欢孟老师。我先向大家介绍一下，他叫哈尔，马上9月份就3岁了，他是 ENFP。
我天，这绝对的快乐小狗。他挺亲近人的啊。哎，他为什么背个书包呢？他的书包里面有一份他送给女嘉宾的礼物。他真的会在女生当中某一个停下来，然后有可能吗？那就看是不是某位女嘉宾会更加有吸引力啊。那你去吧，让他帮你找。好。哎呀。哎，你看他一点都不怯场哎，你看他尾巴摇的。好有感觉，他蹲下来互动完了接着走。太可爱了吧！我先从这边先转一圈。啊。好可爱。哈尔走。哎，他很知道自己要做什么。他知道他在选家人。看他会选中谁呢？哈尔。哎。好。呀！哟。算13、14。得问问哈尔，最后你选谁，把头朝向谁？他喜欢镜头。他朝向了摄像机。那就2位嘉宾吧。哇。小玩偶，还有一个小玩偶。他好开心啊！太开心了，真乖。他们俩这样一站，单身和狗哈，单身狗。13、14，要不要怎么跟你的小狗狗互动一下？可以的，他比较就是听得懂一些口令，可以跟他一起玩一玩。哎，13号，我用上。咦？哦，他喜欢哎。可以叫他坐下，然后可以让他上这个地方，也可以让他下去。好，上。不听。下来，下来。坐。可以。坐下。坐下。哎呦。好狗。你说我要回去了，你送我回去。我走了。哈尔，送他。走，送我。好，护卫女主人。哇！哎呀，一个漂移。暂别舞台。啊，休息。养一只特别聪明的狗是一种什么体验？我觉得真的是非常的治愈自己，就是它真的能够感受到你的情绪。就是比如说每天回家呀，上班一天回来非常累，但是回到家，一只小狗就对着你非常非常热情的欢迎你，我觉得真的是缓解了一天的疲惫。家里面如果有几只猫、几只狗是这样的，我看过一个视频，家里边一个烟缸打碎了地上，2只狗，1只猫，一只是哈士奇，一只什么猫，还有一只边牧，主人很生气，指着烟缸，谁干的？说3个狗就在那，说谁干的，都不说话。边牧伸起爪子摁在这个猫的头上。4号。大家好，我叫张雅琪，我来自山东，然后今年23岁，然后现在在北京读研。然后刚才看了男嘉宾的 VCR， 我想问一下，男嘉宾为什么执着于考研？是因为想体验一下读研的生活呢，还是说想对以后找工作有利呢？其实比较综合来看的话，确实李嘉宾刚才讲的几个点都存在。一个是确实还是想在校园里面多体验这种难得的时光，但是更多的可能是对于自己未来的一个规划。8号。男嘉宾你好，那我想请问你会对女朋友的学历会有要求吗？我觉得，我主要是对自己的要求是学历要比较高，但是对于对方，其实我不是特别看重这些条件。可能女朋友就是比较有上进心，然后比较有学习的这种欲望就可以了，对吗？对。OK。5号。
男嘉宾你好，因为我自己是一个考研博主嘛，经常在学校里就会说，碰到一些同学说，哦，我看过你的考研视频，或者是我室友也是见我第一眼，我们还不认识，他就说，哎，你是不是那个考研博主？然后我好像见过你，然后我说是，他就很开心，所以想问你，可能比如说在一些平台有没有看过一些博主的视频？我只能说我会，就是当时考研的那段阶段，其实刷短视频，它也好像大数据能够捕捉到你，所以给我推的也确实有很多。好的。他就是没有刷过你。那个，但我记得你还有一个，你正在做宠物抗衰的创业是吗？对对对，这也是我博士目前现在的一个课题。帮宠物延长它的寿命。对对对。那这样的话，就是一个普通边牧，你能帮它，如果用你们的技术，可以延长多少生命呢？这个根据不同品种可能会有一些不一样的变化，具体还是在一个初步实验阶段。你自己养宠物吗？我有领养了一只小猫，一只蓝白小猫，对。所以你做宠物抗衰是有自己当主人的心情。对对对，因为毕竟宠物的寿命可能最多10几年，但是人的寿命是很长的，所以我们也想说让宠物多陪伴主人几年。说你小时候被嘲笑是因为什么原因？我记得是到初中的时候吧，那个时候是变声期，然后我的声音特别的粗犷。比如说班主任，因为我上课的时候可能声音大了一点，他就会说我声音小一点，你的声音这么那啥，导致整个教室都非常的震动。那不是别人嘲笑，是你那个老师在嘲笑。然后也有一些同学，他们也会说什么公鸭嗓啊，调侃特别的多。所以那个时候确实挺自卑的。什么时候这个事情得到了改善呢？应该也是在高中的时候啊，我到高3才听说有一个叫艺考培训班的东西。就是有一个老师他就说，我的嗓音条件是比较出彩的，就当着所有人的面说。然后我当时就觉得确实找到了一定的信心，然后后来也参加过一些什么唱歌比赛啊。也都能够拿到一些名次，所以慢慢的就找到了信心。女生有没有特别自卑的一个阶段？吴亚楠，就是我以前上高中的时候，我的体重最高达到过145斤，就是特别胖，然后当时学习成绩也下滑了，我觉得当时每个人看我的眼光都是特别异样的，所以我有段时间特别自卑。然后后面也是身边朋友闺蜜不断的鼓励我，然后我自己也减肥，虽然现在也没有很瘦了，但是也是现在变得很自信，我也是一个 ENFP。还有吗？张萌。男嘉宾你好，就是因为我是个子比较高，因为我是光脚就有174。从上幼儿园开始，我就比别人高半个头。初中、高中我都是故意驼背走的，然后每次都是坐在最后一排。然后因为人高嘛，脚就很大，然后也会被人嘲笑。然后小时候买鞋子，我妈总是给我买不到我想穿的鞋子。我现在都穿40的鞋。12号，你有过类似的体验吗？我可能没有。就是我小的时候可能也跟11号在同样的年纪就同样的身高了，但是我觉得我其实挺喜欢跟大家都不一样的感觉的。对。好，看下一条片子。他的恋爱经历还是我来继续爆料吧。这个你就不用说了，还是我自己来吧。我就谈过一段恋爱，他是我第一份工作的实习生。我一直觉得工作不能跟感情扯上关系，但是当爱情到来，就管不了那么多了。在一起之后，果然印证了我的感受。比如他迟到了，按理来说我该批评他，但我会不忍心，最后就是帮他瞒着。幸亏他实习期很快就结束了，他准备出国留学，我准备边工作边考研，开启了异地恋的生活。第一次恋爱的我本来就不是很会。异地之后更不会了，我经常听不懂他的暗示，摸不准他的雷点。朋友说谈恋爱要学会装傻，我也似懂非懂。考试日期渐渐临近，我们俩对未来的规划南辕北辙，两个人都在纠结要不要及时止损。你们还是不够爱，不然什么困难都不能阻挡。
小狗的世界真单纯。我觉得长时间痛苦的坚持啊，是对我们感情的一种消耗，所以我们最终都选择了放弃。快说说你喜欢什么样的姐姐吧。第一要求是要喜欢我。说得对，我希望能找到一位能够跟我一起快乐养宠的女孩，一家3口，天长地久。喜欢狗这个事儿也问题不大啊。1号，你好，男嘉宾，我想问一下，就是短片中有说到你们是因为未来规划相冲，所以才分手。我想知道是为什么呢？是哪里就是有磨合不了的地方？其实，在当时那个时间节点啊，应该是双方都处于非常不稳定的时期。对方希望能够出国留学，而我当时还是要选择再次考研去冲刺一下，所以确实也造成了很多的说不清楚的问题。就是情感中，就是你们沟通出现了矛盾，然后时间不够用。对。20号。男嘉宾你好，我看到你说，你是一个会比较及时止损的，我在感情中是一个，就是很感性的人，我需要把所有的努力都做过，还是不行我才会放弃。想问你是怎么平衡理性和感性的？当时遇到了这么一个缘分，当时确实没有办法去处理，但是现在，对于我来讲，我如果选择了开始。我就一定是跟您刚才讲到的那个观点一样，就一定是奔着拿到结果去的。有谁谈过办公室恋情？一个都没有。所以你刚才对办公室恋情，你的现在的看法是？其实大多数人肯定会觉得这个涉及到一些利益相关的问题，可能很难平衡，但是缘分来了，其实很难挡住啊，然后当时就走到了一起。听了刚才那个话，灭灯的人要不要解释一下刚才那个话为什么会导致你灭灯？2号。男嘉宾你好，因为您自己也是有公司，我会想说会不会如果说再碰到合适的实习生或者是下属，您还是会心动，会没有安全感？其实这个担心完全是没有必要的，因为在那个时间节点，我是单身的状态，我当然可以选择去了解对方，但是如果说我有了对象，我肯定不会去做任何这种越界的事情。14号。男嘉宾你好，刚刚在短片里听到你说你的兄弟让你装傻，那你就觉得你是会听自己的比较多，还是听兄弟们军师的话比较多？在恋爱中？举一个例子啊，比如说当时在备考2战的时候，我当时每天晚上都会看电影、写影评，然后当时可能就会看到手机响了一下。但是，我希望能够我把这件事情做完之后，认认真真的跟他去聊天。可能我就直接跟他说了，我刚才看到手机震动了一下。其实我如果不说这些事儿，那完全没有任何问题。所以说，太耿直，我觉得是我那个时候第一次谈恋爱的踩到了一个雷点。然后这个所谓的兄弟所说的装傻，我觉得，有时候正确，有时候错误。那你现在想想。如果重来一次，你当时应该怎么做呢？就顺其自然，那个事儿就别提了呗。集中灭灯最多的时候是办公室恋情那个事儿，对吧？这确实都是雷区，但是你踩到另外一个雷区里了，你从一个坑里跳到了另一个坑里，就像最后这个你看电影，然后你收到短信你没有回，然后当时你就直接告诉他了，他大发雷霆，然后你的收获是我下次就不告诉他，完了女生一听完了，双雷区，下次你就先把电影暂停一下，然后跟他说一声我正在看影评哦，大概还有20分钟，我待会回你啊，就可以一心一意回你啦，然后再把手机放下继续播放。女生觉得这不就是一个坦白加真诚加重视吗？加尊重吗？
很遗憾，但是我相信来一趟《非诚勿扰》，一定会有收看我们节目的女生喜欢你和你的哈尔。哈尔又很激动，你看。谢谢大家。哈尔，是来跟你爸爸走走，同走这段路，让他不孤单。再见，拜拜。哎，打个招呼 ，See you guys, bye。我觉得女嘉宾对我灭灯的主要原因是最后一个问题确实回答的太随意了一点。如果让我再回答一遍，其实我会这样说：我现在正在忙，然后请等我一会儿，我忙完马上就会跟你，慢慢聊天啊。我觉得这是一个更好的处理方法。其实关于办公室恋情，大多数女嘉宾可能都是一个抵触情绪，可能会怀疑，会猜忌，但是其实对于我个人而言，我觉得我是一个非常有原则的人。我叫高健，今年27岁，我是一个比较有上进心，也比较稳重的人。如果你对我感兴趣，可以联系我。现在的年轻人不分男女，他养一只狗，养一只猫，他生活的那种寂寞会消减掉很多。是的，就是你无论在外边怎么忙，你想到家里边有一个小东西，他在等你，就是你感觉有的时候觉得生活很绝望，哎呀，我啥都不是，我啥都不行，啥都不会，谁都不 care 我。那个小东西他在乎你，你是他的全部，你是他的天，所以获得的这种满足感真的是不一样的。《非诚勿扰》由港荣蒸蛋糕特约播出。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有请下一位男嘉宾。三位老师好，大家好，我叫许家俊，来自江西景德镇，今年22岁。本嘉宾由艾丽芝推荐。虽然穿这么厚，但是我老感觉他有腹肌，也不知道为什么。身材很好。来选你的心动女生。小林，2号男生推荐谁？许家俊的首轮制吹女生是3号女生谢芷姬，25岁，现居湖南醴陵，音乐老师。男生温暖细腻有仪式感，女生温暖直率，两人都心性温和，向往精神共鸣，也许是彼此可以包容理解，相处安稳的一对。3号是学音乐的吗？啊，是的，但是我有点跑调。你学音乐的，但是有点跑调。对，因为我是乐器类的。他是一个唱歌有点跑调的音乐老师，你 OK 吗？当然 OK， 因为我也会跑调嘛。但是人家是学乐器，什么乐器啊？我学的是扬琴。哎呦，民乐里边的。对。我是学声乐的，唱的男中音。哎呦，你还说你跑调，你要是跑调，你这个男中音就别学了。要不这样吧，你先唱一个吧，要不然我们等不了了。那我唱一个流行怎么样？哎，好好好。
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爱之请回答。您的愿望是？我的愿望是希望，如果有机会的话，另一半可以陪我去做一个拥抱花瓶。啊，就这个是吧？哦，两个人抱在一起。对的，就是这种花瓶。在拉坯的时候，然后拥抱在一起，那个形状就定下来了。对，那个形状就定下来了。好浪漫啊！现在景德镇的文旅做得非常好，全是年轻人，都是大概是做你说的这个。对的，在景德镇的话，最近拥抱花瓶也是十分火嘛。然后其实我来景德镇也有10多年，其实也并没有机会去体验当地的陶瓷，并且我觉得在一起制作一个东西的过程也是一件很美好的事情。你们有没有人去做过这个啊？16号。我是6月中旬的时候去的景德镇，我觉得这是一件非常需要耐心的事情。做一个多长时间？我当时做一个是花了，就是光是拉坯，然后到它风干，是40分钟。要是情侣2个人就还好，一个人40分钟是有点长了，我跟你说。但是它还要画，就是还要后续的加工，我现在都还没有拿到。我半个月前刚去过，它一般要40天。你做的那个我40天才能来。对，这就是我跟我小孩一起画的，有的是哥哥画，有的是妹妹画，有2个是我画的。这个是烧出来的样子，现在还没有寄到我家。17号。就是我之前也是去过景德镇做陶瓷，然后我已经就是收到了，我觉得真的就是收到之后，就是那种延迟满足特别的足，就是比做的时候要看到更好看，很独特，专属自己的，我还挺喜欢做陶瓷的。2个人共同完成一样东西，而且长久的可以放在那儿，特别好，在家里边。但是如果说你看你去做了，跟男朋友、女朋友2个人去做完了，40天寄过来，如果没到40天俩人分手了，这个玩意儿一人一半，就把那个花瓶从中间锯开，然后一人寄一个。好，来看片子。导演向外拍推销嘉宾实录。你好，可以给我们介绍一下陶瓷吗？我不是搞陶瓷的，我是搞音乐教育的。陶瓷是你刻板印象，属性你就自己品。我养了只仓鼠，它叫皮蛋，因为它寿命只有短短的3年，所以格外珍惜和它在一起的时间。它过生日一定会认真对待记录。仓鼠的穴居生活很简单，我很喜欢。它总是沉浸在自己的小世界，我也是。因为未来想转型编曲师，所以会花很多时间学习，比较少出门。它独居，我也是懒。我比较少发文字、照片去强求他人互动。朋友圈对我来说就是自己的音乐手账，经常发符合自己心情的歌曲，不配文案，没人懂也没关系。我和皮蛋也有共同的爱好，这是他的速度与激情，这是我的。非常爱看线下 F1 比赛，引擎的轰鸣声，呼啸而过的压迫感，是对淡人生活的感官唤醒。不同车队在比赛中的策略，也让结果充满了不确定性。但要强调一下，我对不确定性的接受度仅限比赛，不管是爱情还是生活，我都希望是稳稳的。那个你养了个仓鼠，导演说你妈妈养了一只猫，对，他们是一个食物链吗？因为仓鼠的话是在笼子里面比较多嘛，它也不会出来，所以其实不会有什么。好可爱啊！哇，好可爱！那么萌啊！20号。男嘉宾你好，我以前养过一只仓鼠叫肉球，然后养了有4个月的时间，然后它中暑死掉了。那个时候、你是怎么让它中暑的呢？当时我就是出门工作半天的时间，然后可能就很热，在靠近阳台的位置。
当时他去世的时候，我真的特别难受，给他埋葬，然后整个人就哭成泪人儿了啊！这个音乐。然后想问问你的小仓鼠养了多久了？有没有什么就是养它的一些心得？像我如果现在记得应该是655天。这么久。其实心得的话，我觉得就是更多的时候是让它独处，然后去给它做一些营养品啊，或者去做一些辅食，然后不要去吃一些零食什么的，我觉得会就是健康饮食嘛。8号。你好，男嘉宾。你好。我之前也养过仓鼠，你有给仓鼠打疫苗吗？没有，因为它只是会在它的笼子里面去待，也不会带到外面去，所以我觉得就没有必要。而且疫苗的话也会有风险，所以我不想让它承担这种风险。好的，因为我之前养的那只仓鼠把我给咬了，所以我就在想你的仓鼠有没有打疫苗，然后后面我去打了疫苗。好吧。哎，你说仓鼠只能活3年吗？对，像3年的话，都已经可能相当于人类的上百岁，对，比较长的，对，比较长了。我在网上看了一个故事，挺感人的。一个小孩到街上看到卖仓鼠的，那个说仓鼠只能活2年，那小孩跟他说你骗人。我们家的仓鼠都活了6年了，他妈妈每2年给他换一只一模一样的仓鼠，怕他伤心。就是你看看这个妈妈多好。默默的给他，让孩子的这种爱一直可以延续下去。6号，男嘉宾你好，你说你喜欢在朋友圈分享一些音乐，那你平常是分享什么类型的音乐？然后你印象最深刻的是哪一首歌呢？最近印象最深刻的是林俊杰的《一定会》。反对无效。它其实相当于我一首幸运歌曲吧。每当要有什么特别重要的事情发生啊，我都会去朋友圈分享一首《一定会》，就给自己一点好运，说一定会发生这些好运。其他的一些都是当时可能觉得歌词啊什么的会比较符合当时的想法，我可能就会发在朋友圈里面。但也有一些是它的音乐性会很不错，我也会发在朋友圈里面。明白，谢谢。有没有女生要分享一下自己特别喜欢的一首歌或者一个歌手？15号。我特别喜欢分享音乐到朋友圈，就是比如说晚上 emo 的时候啊，分手失恋暗示一下前男友啊什么的。暗示一下前男友？对呀。怎么暗示？你分享一首什么歌？什么少一点天分啊？就是你的那个3个前夫哥还都活在你的朋友圈里边。对。你看，这要是男嘉宾说我的3个前女友都还活在通讯录里边，当场死亡，原地死亡，1秒钟都不带活的就死亡。但是我也不介意男嘉宾就是有前女友的联系方式。好。哎，你看，他有那方面的毛病，但是他有另外一方面特别豁达的一面。那男生要是用歌的形式跟前女友暗沟通的话，你会觉得？那有点过分了吧？我不会。你不过分，你暗戳戳的去暗示前夫哥，你不过分。就是我是肯定是在没有对象的情况下。空窗期。合理。18号。男嘉宾你好，就刚刚在你的 VCR 里面看到说你以后想转型做编曲，那我想请问你平时会自己写词吗？会写的，比如说在坐车啊，或者去看完电影，我可能觉得有什么感触，我会自己去写一点东西在备忘录里面。然后如果以后有比较相同的旋律会比较契合，我就会用那些歌词去适当的去填一下。像你们这一代的音乐教育有没有什么和过去有点什么特别不一样的方式啊？像过去音乐教育可能就大家学声乐、器乐可能会比较多一点。像我们现在的话，其实像越来越多的那些音乐制作软件，像一些 Cubase、FL Studio 那些软件，就是大家都开始会用了嘛。像现在进行音乐创作的话，可能会更方便一点。我们来做一个跟唱歌有关的游戏，好不好？好的。叫歌曲夸夸夸。来，看一下游戏规则。哇哦，必须有夸奖对方的内容。我们找一个谁觉得自己唱歌比较好，脑子也比较快，愿意唱。哎，来，张萌过来。来，
小酒窝长睫毛，你最迷人的微笑。微笑再美再甜，不如什么来着？没事。算过吗？算，这算是微笑是夸对方。你的善良散发光芒，你让黑夜都盼望。你就是我的小星星，挂在那天边放光明。You're beautiful, it's true。你的眼睛，然后这个我忘记了，就是后面也是有一句，就是夸他眼睛好看的。哦，我记得。好。22号。男嘉宾，我看你听的歌还都蛮洋气的，就是近几年或者是10年的新歌。那我想问一下，就比如说你听歌会不会有什么鄙视链这种的？我觉得不会有鄙视链，因为我觉得音乐的话是一个比较主观的东西，每个人有每个人不同的审美，像衣服、首饰，可能吃的东西大家都会不一样。我觉得每个人喜欢的东西不一样，我觉得是很正常的。你收藏那个 F1模型，这个东西贵不贵？因为我其实刚入坑这些东西嘛，我可能就不会买特别昂贵的，因为自己的小爱好，我想慢慢的去培养。我会买2个，一个拆，一个收藏。哇，真爱！我们前几天来了一个小孩，酷爱篮球鞋，他买这种特别的限量版，买2双，1双不拆封，供在那儿，另1双穿出门。那个就是抚摸党，每天摸一摸就好了。好，看下一条片子。我有一个妹妹。都说非独生子女的家庭关系，我们不是，我们关系很好。因为有妹妹的存在，我以为我会更加懂女生的小心思，但在恋爱中好像完全没用。印象深刻的摩擦，是我邀女友一起看 F1线下活动，也是希望她能参与我的爱好。她答应了，但活动结束，我看出她不开心，她又说不想参加这种活动。我不理解，如果排斥这个活动可以直接拒绝的，我一定会换约会项目。她的不悦是来自活动中，还是活动本身？她不说，我很难猜。我是个不反感节日、纪念日的人，像100天、200天、300天，哪怕是被商家包装出来的那种，完全不会有心理负担。经常会有送小礼物给对方的想法，购物车就是记录对方喜好的地方。叠加一个有说法的日子送出它，会让对方更加开心，何乐而不为呢？我喜欢长久的感情，这些日子就像是图钉，只要定时按上去，感情也许就会更加稳定。1号，你好，男嘉宾，就是通过你的短片，我还是不太能看明白你们分手的具体原因，就只是因为他不喜欢参加这个活动吗？其实并不是的，像我觉得更多的是现实的原因吧，因为那段时间也正好是毕业季嘛，大家可能觉得方向不同，然后就决定是和平分手了。3号。男嘉宾你好，我跟你完全相反，你是很少在朋友圈发自己的动态，几乎只分享音乐嘛。然后我是一个朋友圈大王，非常的愿意和大家分享我的生活，我高兴不高兴我都爱在朋友圈里说。我就想问一下，你介不介意另一半，就是他是一个很喜欢分享生活的人？我觉得我不会介意，因为我觉得每个人有每个人的不同，然后喜欢分享生活也是一件很好的事情。而且我也可能就会觉得。为什么我当时不分享一下，然后去记录下来呢？我觉得可能像你分享出来以后看见了，也会想起当时的快乐跟开心嘛。然后我并不介意另一半就是说喜欢分享生活。那我多一个问题，就是如果说3号他一直发朋友圈，他好希望你能够跟他互动或者评论，你会愿意吗？我非常愿意，因为我觉得。既然作为另一半的话，这种情绪价值肯定是要给到位的。
6号。男嘉宾你好，我想请问一下，因为你 VCR 里面没有谈到你具体想找的另一半的一个大致的画像，所以想请问一下你自己比较偏好哪个类型？像类型的话，我可能会比较喜欢稍微潮流一点，然后活泼一点的，然后我会更喜欢那种。我想问一下，你们有没有在过往的恋爱经历当中，前男友有那种比较小众的那种爱好，你们还记得的？24号。我这个我不知道算不算。我前男友他因为是医学生，所以医学生的话，很多时候会觉得自己身上也有一些小毛病，所以他会有一箱子的补剂，各种维生素或者是其他的一些。他多大岁数啊？00年的。哇。他现在还好吧？我不知道，没有联系了。雍莎。我有一个前男友，他的穿搭比较小众，然后就是那种很hiphop的，然后我每次跟他走在一起，我就会有一种潮人恐惧症，你知道吗？我就觉得路上都在看他。对，就是我觉得很尴尬，我会觉得。这个是黑暗记忆就涌上心头。你想想看，其实男人也一样，女生很会穿搭很好，但是如果特别扎眼，也挺可怕的。8号。我想请问，那你会给你的女朋友搭配衣服吗？我不会，因为我觉得像穿着什么是自己喜欢就好了。最后一个问题，10号。男嘉宾你好，我想问你一下，因为我看到你的 VCR 里说，你跟你女朋友参加一个活动，然后回来之后吵架了。就是我想问你在就是觉得今后的感情当中，你会更喜欢相似的人，还是说找一个相互互补的人？更多的是看感觉吧，像这种应该是了解再多一点才会知道。好，谢谢。现在留灯的是6号、10号，有请6号、10号。看一看男嘉宾的心动女生是谁？哇！我们来看一下女嘉宾的资料。宁曼雨，认识一下我，行动派，我的恋爱观，你选一个。认识我一下。认识一下我。平时很喜欢拍照，站在镜头前的时候，总觉得自己是舒展的、自信的，喜欢这种大方展示自己的状态，也慢慢养成了自律、精致的生活。空闲的时候，喜欢泡在泳池里，不用想繁杂琐事，安安静静和自己相处，永远保持活力与松弛感。当然，家里还有一只小猫陪着我，平淡的日子也多了很多温柔治愈的瞬间。我独立也热爱独处，但还是希望往后的3餐4季能有一个同频的人分享生活里美好的小事。吴亚楠超级热爱，停不下来，说走就走。超级热爱。超级喜欢打游戏，会打的游戏特别多，市面上比较火的游戏基本都会玩。你拿什么时间研究数学？你跟我说。很多游戏是需要一些数学思维的，计算、谋划、战略。难怪我打得这么菜。陈晓峰，工位常驻玩家，反差冷脸萌175加。工位常驻玩家吧。收拾好，抓紧时间出门。这个就是我每天要待超过12个小时的地方。每天最开心的事情就是拿外卖。除开学业之外呢，我还喜欢去看演唱会，还有拍照。那之外的话，我还喜欢去做拼豆。就是这样喽，拜拜。最后一个问题问3个女生，就是我想问，如果我们一起去画一个陶瓷盘子的话，你们会画一个什么图案来送给对方？我可能会画山和大海，
因为山是代表我的家乡，海是代表我现在居住的地方，而且我很喜欢看海。我也喜欢就是山的拥抱和大海的宽阔，可以给2个人都带来无比广阔的前景。对。就是我会画小猫小狗，因为我自己也有养猫，就很喜欢小动物，所以我会画小动物。谢谢。如果送给你的话，可能会画一个你的仓鼠和你的一个卡通的一个一起的一个绘画，我觉得会很有纪念的意义。要做最后的决定了，坚持选心动女生有可能被拒绝，你自己回去。另外2个女生你可以牵手其中一个，想清楚你的决定是。坚持心动女生，坚持心动女生。2位女生请回。我。来，最后争取一下。像刚刚你说你也会玩很多游戏，像其实我，偶尔的时候也会跟朋友一起去玩一些游戏啊，比如说市面上很火的一些FPS 或一些网络上的一些单机的游戏，我也会玩很多。然后像你有养小猫，然后因为我家里也有一只小猫嘛，其实我也很想就是跟一个也有小猫的女孩认识，希望有机会能认识一下。男嘉宾，我觉得你很好，人长得也很帅，但是呢？就是首先你刚刚说你喜欢那种很潮流的女生，但是我感觉我一点都不潮流，我感觉我平时有点土土的。其实我对穿衣服这个事情，我其实一点都不在乎，可能刚刚是表达的有问题。对我想说的潮流，也并不是说流行什么就穿什么，我是说。可能你比较适合，像你今天穿这个裙子，我觉得很适合你，这个我就觉得是你的潮流。再就是我很喜欢有幽默感、比较活泼的男生。然后您刚才上来讲了这么多话，我感觉您是一个比较内敛、沉稳型的，所以抱歉，不好意思。好，等一下。我也不会的。我坚持心动女生是因为她在我眼中跟其他人都不一样，我觉得她在我眼中是最耀眼的那个。遗憾之处就在于我当时可能表达错了我的意思，让她觉得对我有一些误会。大家好，我叫徐家俊，来自江西景德镇，今年22岁。如果大家对我有兴趣的话，欢迎与我联系。我觉得15号其实说的也挺好的，因为他喜欢那种开朗的、活泼的男生，好交流一些的。但是这个男生明显感觉稍微有一点被动，有点文艺范儿，蛮内敛的，有请下一位男嘉宾。3位老师好，24位女嘉宾大家好，各位现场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叫徐润言，今年27岁，来自安徽，现在在上海工作。本嘉宾由艾丽之推荐，来选你的心动女生。小林，3号男生你推荐谁？经综合评估，徐润言的自推女生是10号女生宁麦云。24岁女生，活力满满，爱运动，聪慧好学，有同理心，感情中情志双高，希望被尊重和被引领。男生睿智开朗，精力充沛，不断突破。感情中乐于体贴付出，又善于引领照顾，两人是个性同频、鲜活有趣的一对。港中蒸蛋糕好吃不上火，爱之请回答。
您的愿望是？因为我是非常热爱篮球这项运动，所以我的一个小小的愿望可能是希望未来能够经常在场边看到我的另一半。希望他能够来现场为我加油助威，而不是每一次都是一帮好哥们儿在下面跟我说加油加油加油这样子。有女生看过前男友打篮球吗？16号。我没有看过他打篮球，但是我看过我前男友踢足球，他特别爱踢，然后他每次踢他非得叫我去，我觉得很不能理解这个事情，希望他能给我点自己的空间，就不要他每一次去踢球都非要拉着我一块儿去。哎，他是不是那个逼你健身的男朋友？对的。哦。7号。男嘉宾你好，我也打篮球，我打了10几年篮球了，我是国家篮球2级运动员。那如果我想问一下，我打球的话，你会来看我打球吗？当然了，我会觉得陪另一半去做对方喜欢的事情是一件很稀松平常的事情。难道你不想跟他一起打球吗？想啊想啊。就是如果我们在场上打球的话，因为是男女生嘛，肯定会有一些身体对抗什么的，你会有介意吗？这个没有，这个我觉得这是体育精神。很棒哎，你可以带女朋友跟你们兄弟一起打。他有可能打得比你们兄弟打得都好。太有体育精神了吧！来看第一条片子。如果要用一个标签来形容我自己的话，我承认我是个卷王。我本科呢是在华东政法大学念法学，还利用空余的时间在东华大学辅修了经济学的第2学位。之后我又考上了香港大学法学院，攻读科技与知识产权法学硕士。毕业后呢，我也是拿到了律师执业证，同时我还考了高级企业合规师的证书。证券从业资格证，我还要继续去冲击税务师的考试。我觉得30岁之后呢，学习能力和学习态度肯定都会断崖式的下降，所以我想要的就是抓住30岁之前这个学习能力黄金期，把能考的证全部都考上。我一直奉行的是做难而正确的事情。很多人对律师会有一些刻板的印象，比如律师都是铁饭碗吧。事实上呢，当我成为律师的那一刻起，战斗才刚刚开始。我放弃了成为比较稳妥的受薪律师，选择成为一名独立律师，自己去承担收支、开拓案源。我的工作更像个体工商户，你必须要有非常强的主观能动性才能够有所收获。所以呢，我会对自己有更高的要求。别人都下班了，我还在加班；别人觉得做到70分就可以了，但我一定要做到90分以上。很多人会觉得律师都特别的冷酷无情，但我呢，其实是非常典型的 F 人。除了开庭的时候攻击力会比较强，跟客户沟通的时候我会特别容易共情当事人。所以呢，在工作中我也在向 T 人转变。还有很多人会吐槽，感觉律师都特装，像何以琛一样西装革履不苟言笑。而下班后的我确实有点迷，我迷的东西有点多，喜欢跟朋友一块儿玩玩德扑、狼人杀、剧本杀等各类桌游，还喜欢打打篮球、徒步。我呢是我们律所的篮球队的队长和徒步社的社长。我偶尔也会弹弹吉他，打打英雄联盟 CS。我觉得会玩也是一种能力。我还特别喜欢交朋友，我呢会组织一些青年律师的社群活动，而且我的朋友都说特别爱跟我一起干饭，觉得特香。他们还常常调侃我，跟客户吃饭的时候有多优雅克制，跟朋友吃饭的时候就有多大快朵颐。工作中爱卷自己，生活中又爱尽情玩的我，你喜欢吗？我们导演回来跟我说，这哥们儿就是传说中的卷王，精力旺盛到什么程度？通知他9点钟开始拍，这哥们儿6点多钟就起来准备，一直拍到了中午，到中午饭点了。他问我们导演，中午有休息时间吗？导演说要休息1个小时。这哥们儿这1小时跑去听了一个1小时的讲座，然后回来继续。导演说要拍几个打篮球的镜头，7、8秒钟吧。他组织了一场正经的篮球比赛，打2个多钟头。导演说够了，今天够了。不，比赛没有结束。体育精神。9号。男嘉宾你好，刚才通过 VCR 呢看到你真的可以说是年轻有为、非常优秀的。但是我想了解一下，如果说你现实生活中跟朋友或者说女朋友啊、家人相处，会不会说有职业病？不会的，我只要下了班脱掉那身衣服之后，我下班之后的妆造是非常非常丰富的，就是有的是运动的，有的是休闲的，所以我不会把工作中的习惯带到生活当中去，我觉得是分得非常开的。17号。
Hello， 男嘉宾，我想问一下，就是看你的 VCR， 感觉你工作就是非常的忙，而且你也包括说也会卷，也会加班。我想问一下，你在生活中工作和爱情的分比，你会是怎么分的？因为现在是没有爱情，所以工作基本上占据了70%的时间吧，剩下的30%可能是用来，比如说锻炼，或者是跟朋友出去聚餐、吃饭什么的。但是有了爱情之后，肯定会相对的从这2个板块当中都抽取不少的这个时间来进行维系也好，或者是稳定也好。对，19号。男嘉宾你好，首先我挺好奇你的 MBTI 是什么 ？ENFJ， 对。ENFJ， 对。因为我的 MBTI 也是 ENFJ， 然后呢，我觉得我们还挺巧的，而且我也在上海工作。你问他的这个 MBTI 是不是你感觉到他跟你有点像？对。所以我想问一下，就是你希望你的另一半和你是势均力敌的，还是说是性格互补的？势均力敌和性格互补好像是2个层面的，我一个一个回答好吗？好。第一个势均力敌，关于这个问题，我是觉得双方有自己的追求，有自己的目标，是比谁厉害或者谁跟谁相当是更重要的，而不能说一方想要往上走，一方是想要往下走这样的一个状态就很 OK。第2个问题是关于性格是否互补，我觉得这个其实看人，有些人是2个相同的个体加一起1+1大于3，有些可能是需要2个不同的拼图拼在一起才是一个完整的圆。是凯乐，我看资料里面并没有谈过恋爱，而且他正好现在在上海工作，这么巧。刚才21号举手的。刚刚想问的问题其实跟19号差不多，但是我想问，就是你会是否要求女生也是要比较自律啊，比较卷这样子？可能工作的时候会很 J 的去制定计划，但是平常的时候我可能随时会打断一些计划。关于这个问题，我觉得不区分男女啊，我仅说2个人在一起 ，A 和 B 在一起，在我的理念里 ，A 越努力或者是非常努力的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因为可以让 B 做到不用那么努力，所以这个可能是我对于这个问题的一个回答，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2号。男嘉宾你好，因为我从小就觉得律师是一个非常神圣的职业。那像我是一个学习11年的医学生，像我这种不是律师专业的，以后想要成为一名律师，有没有相应的路径？如果你真的想成为律师，你肯定要先拿过法律职业资格考试。你这边提到你已经做了11年的学生了，所以你应该是在18年之前入学的。那么现在的司法考试的规定是18年之前入学的是不限专业都可以去考，所以如果真的你有兴趣的话，肯定是欢迎你去报考这个法律职业资格考试。你拿了这个证书之后，后面就是看你选择去律所还是去大厂。谢谢前辈。张迪，你是医学博士哎？是的。因为看到男嘉宾是律师，你都要去当律师了吗？我有在思考这个问题，因为我小时候一直看一部电影叫做《律政俏佳人》，然后我个人也认为律师真的是一个……那为什么没有走上法律工作的道路呢？因为我家里父母都是医生，爷爷奶奶也都是医生，然后他们觉得我学医会更好一点。考研如果考法硕士，确实难度是非常高的，他对本科的那个知识厚度要求比较高。但是学医跨考不是没有成功的案例，我有一个朋友之前在福建读医科本科。他就想考清华大学的法学硕士，5年，复习了整整5年，但是考上了。他可以接跟医疗事故相关的案子，会非常专业。而且男生刚才他没有提到，他从华东政法的法学考到香港大学的法学院也非常难。大家看来可能都是本专业，就是两边的法律的思维方式结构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你确实卷王名不虚传。谢谢陈明老师。你们法学界有没有那种说以一句话让律师破防那种？有，我也刷到过很多。比如说有个真实的案例，就是有一个感情纠纷的问题，第2天我要去开庭了，头一天晚上，当事人真的会跟我说，就我遇到了就是最右下角那种问题，但是这个不是原话啊，就你帮我问问他还爱我吗？就是那个当事人跟我说的，就类似于这种。当时其实我是挺无语的，因为他前期找我的时候，可能对于双方的关系的形容是一种状态，但是到后面的话可能就动摇了，就可能会影响到我的，比如说诉讼策略或者是一个后期的方案等等。其实这张图上有几句话我都遇到过的，还有最下面那个看守所那个，就是当事人希望我带话出去，说我床头有一个什么手机的密码是多少。
说希望家里人能够把那个手机里面的一些银行卡的信息啊等等弄出来。那这种的话，对于一个律师来说，肯定是不能去做的，因为要避免证据的一个毁损的一个情况。律师和医生一样很了不起，就是他们对生命负责。刚才你说到，你帮我问问他，他还爱我吗？我有一个律师朋友，专门是打民事的，就尤其是处理这个离婚。我的那个朋友，他这几年就改变了。他说我其实不在乎自己的收入怎么样，我如果陪一对夫妻好好的走完这一次纠纷，和平的分手，就是创造一些正能量。我会觉得作为律师来说，我更有收获，更有成就感。谢谢。律所的人，你的同事上班都是西装吗？其实我们没有严格的着装要求，但是因为可能每天要开庭啊、见客户啊，包括可能有一些潜在的客户随时会拜访，所以我们会习惯性的备一套西装。哇哦！对，这个就是大家忽略一下第二张图。第二张图是当时去上海的临港滴水湖那边开了个庭，然后开完庭之后搞了一个抽象。然后右边的话就是一些我的生活，比如说有去外面旅游的，有去徒步的，有去滑雪的，然后有打篮球的，有健身的等等。但是平时大家看到的我，可能就是最左边的那张我。这是高精力人群哦，哇，确实是。哎，大家想一想，在生活当中虽然没有明文硬性规定，但是上班时间几乎都是西装领带的职业，除了律师之外，还有哪些？房地产、银行、保险公司、保险，差不多都是，就是对你的社会形象有要求的。是要有可信度。可信度。可信度。8号，我想问一下男嘉宾，每一个案子大概时间有多久？这个问题非常专业了，你要分民事、刑事、行政，包括一些非诉的案件，它整个流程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们日常生活中遇到的一些常见的案件，比如说借钱不还、感情纠纷等等，那这些的案件可能它的平均周期在6个月到1年左右的一个时间能够完全结案。对。那你在这个期间不会每天都加班的，对吧？对的，就单就这一个案件而言，我可能前期需要准备的工作就几天的时间把材料做好递交，所以我们加班其实是因为手头上肯定不止一个案件嘛，可能有好几个案件同时在运转。那你在忙的时候，如果女朋友给你发消息，你会觉得在打扰你？如果我在开一个很重要的电话会议，或者是在参加一些我确实腾不出手的活动的时候，我会提前跟他讲啊。但是如果我仅仅是在办公室写材料这种，我觉得这个没有关系。我觉得边聊天边写材料其实是不会有什么太大的影响的，所以这个要区分工作的性质。好的，谢谢。那在律所里边是不是也有分工？比如说经济纠纷、破产、刑事，有什么离婚？孟非老师，这个您还是很了解的。像因为在上海地区，我们律师是区分行业领域是比较细分的。像比如说像我可能就主要做像刚刚您提到了涉外。然后第二个就是做知识产权，知识产权的话，其实最近大家也知道有一个某奢侈品牌和某这个新茶饮品牌的一个纠纷，这个其实就落到我们知识产权的案件领域当中。那么第三个其实就是 A 公司欠 B 公司钱，我怎么帮 B 公司把 A 公司的钱要回来？我们的刻板印象当中，好像律师这个群体是属于精力特别旺盛的那种。对，其实很多时候是倒逼着你需要一个高精力来应对每天生活的事情和压力。那些精力不够高的，可能就转行去做法务或者去做其他行业的那个工作了。 前不久你刮台风的时候，你有开庭吗？哦，对，这是我发的一条朋友圈。当时是，就在台风天，我本来要去外地开庭，然后台风天导致上海所有的高铁全部都停运了。哦，我是礼拜1开庭，我是礼拜6的晚上才得知这个停运的消息。然后被告的律师其实也是在上海，然后他跟法院就申请了说，因为这个停运嘛，所以不能够到场。 但是我后来想了一下，因为法院这边也没有通知开庭取消或者延期，我就打了一个5个小时的顺风车，从上海直接到那边去了。对，然后果然礼拜1的时候是正常开庭。对，所以我是觉得这可能就是我在工作上的一个态度。但我觉得就是如果徐律师有这样的态度，任何人如果委托他，会有一种信任感。我们看下一条片子吧。 我谈过3段恋爱，印象中比较深的一段是和我的研究生同学，我们在一起2年半，但有1年半的时间都是在异地。当时我每个月都会飞深圳去找他，纪念日、生日、节日也是必到场，也会远程送他各种礼物。我记得有一次呢，他跟我吐槽，公司的笔记本屏幕也太小了，我眼睛都看酸了。虽然那次他只是随口一说。
但我还是立马就订了一个大的显示器送过去。有朋友说我太上头了，我俩在这段关系里不对等，但我并不认可，因为我是偏付出型人格，我并不需要对方为我做太多，我更需要的是他对我这些付出有回应和正反馈。我俩恋爱期间几乎没有过疲惫期，约会啊、吃饭什么的，从来不会各玩各的手机，但最后还是因为性格不合适分手了。最近的一次恋爱呢，我俩的需求有点匹配不上。我会为他准备各种小礼物、小惊喜，在他加班时去送夜宵。但他的物质需求比较高，对这些细水长流的温暖不太感冒。有次他跟我说，跟你在一起没有和我前任在一起时那么开心，这也成为了我心里一个过不去的坎。最后我俩就好聚好散了。我希望未来的另一半也能多一点同理心和包容心。我们的爱情不只是心动和浪漫，还能成为彼此的底气。8号，我想问一下男嘉宾，你如果是跟女朋友在吵架的时候，你会偏理性还是感性的跟她沟通？就是你会列点吗？因为之前我有朋友的男朋友，他会列点1、2、3、4、5、6点。前期感性，后期理性，因为前期理性是没有什么太大的意义的，因为就像吵架一样，双方就是不管是跟女朋友吵架，还是说你在生活中跟别人吵架，其实你在那个状态当中，你是很难去听别人像在法庭上那样跟你说1、2、3、4是什么的。所以我觉得可能先感性再理性，因为前期感性是先把这个局面给稳定下来，后期理性是要把这个问题给解决掉。5号。你好，男嘉宾，我现在在上海复旦大学读生物与医药的这个专业的博士。我也想分享一段经历，就是我也是在研究生的时候，我当时也是随口说了我电脑不好用了，然后我前男友就立马订了一台新的。虽然后面我也把钱就是返给他，他也说不要，但是我觉得这个行为就是有点类似，说明男嘉宾也是一个非常温暖、非常暖心的人。谢谢，谢谢。10号。因为我看男嘉宾的职业是律师，然后我觉得可能说逻辑他一定是很清晰的。你比方说，你准备要结婚了，然后呢，女方觉得说要买一个房子，但是根据你的逻辑，你去想的话，现在去买房子的话，房价跟地段它都不是很合适，你可能会亏损5万到10万。所以这个时候感性和理性你会怎么抉择？你会觉得说就是更偏感性一点，那我就买吧，我就亏损，还是说我就是理性以我的逻辑我去说服你？还是我刚刚提到的那个逻辑，就是在感情面前还是要多聊感性，在工作当中可能要多聊理性的问题。所以说，如果说现阶段是一个刚需，或者说现阶段是一个维系两人关系的所必须的一个事情或者一个事物，那我觉得是毫不犹豫会去做这样的事情的。好，谢谢。刚才那个片子里边讲了一句话，叫不如前任。24位女生，你们在上一段感情里边，你们有没有听到过你们的前任说过这样的话？说你还不如我前女友呢？有听到过这句话吗？23号。有过，就是说，因为我的身高在东北来讲，我是算比较矮小的这种的，然后就会说，哎呀，我的前女友们都是多高多高，都1.7米啊，1.68米呀这种，然后你看看你，然后就是会就是偶然间就拿这种东西在说，我一听到这种话，我会生气。然后他说啊，我开玩笑，你怎么这么开不起玩笑？所以，一段感情再让我们失望，哪怕就是决定分手，这句话都轻易不要说出口。大家都是一个体面人，你觉得他配不上你，他让你失望，他让你伤心，那就结束吧。说你还不如我前任这种话，我觉得做过一个大家都是受过教育的、有良好修养的人，都不能轻易说出这样的话来，对吧？哎，那对方这么说了，你有没有好的办法去化解？没有好的办法去化解，因为坦白来说，这句话听到之后，后面的话可能也就根据这句话展开问了一下，比如说原因或者什么的。但其实说到这句话之后，可能对方心里也清楚了，可能说完这句话也就代表着未来关系的一个终结，或者是慢慢走向终结的一个过程。黄澜，你这么一问，倒把我问住了，把我弄不会了。我因为我没有听到过有人对我说这个话。这很好说啊，他说你还不如我前一任呢，我说你还不如我下一任呢。哦呦，学到了，学到了。对等一下。魔法打败魔法。
最后一个问题，11号。你好，男嘉宾，就是短片中你提到有一段恋情是因为性格不合适而分手，我想问一下，具体是因为经常吵架吗？还是你觉得他脾气怎么样？其实我觉得最大的原因可能还是在于异地，就是一个在上海，一个在深圳。因为异地，我们其实也坚持了一段时间。另一方面，可能因为当时双方可能都没有那么的成熟，所以对方可能比如说脾气会比较直接、火爆一点。那对于我那个时候的我来说，可能在处理和解决问题的能力上，那个时候也没有那么的强。所以双方一些矛盾的积累，就导致最后成为了一个败局吧，就这样子。现在留灯的是1号、5号、17号、19号。来，少女妹子2点钟回来。有请17号、19号。看一下男嘉宾的心动女生。13号。我们来看一下女嘉宾的资料。施凯文，生活小确幸，与你聊聊我理想的他，你选一个。那我们就与我聊聊他吧。第二个，与你聊聊我。律师要严谨啊。我觉得人生是一本边走边写的随笔集，沿途记录所有的美好。故事中的我可以是任何身份，可以是定格画面的模特，是花滑爱好者，也是自在漫游的旅行者。我走过悉尼的海岸线，去过纽约的繁华街头，做任何事情都会遵循脑海里响起的声音，用镜头用心体验生活里的温柔和惊喜，同时不断迎接自己的高光时刻。我希望我可以永远保持鲜活，永远热烈，充满热情，继续书写属于我的篇章。雍莎，我的理想型，我的恋爱观，认识一下我吧。第3个吧。Hello， 你好，我叫雍莎，今年22岁，是一个成都妹子。成都是一座很安逸的城市，喝茶、麻将、火锅都是我生命中必不可少的。哦，还有一个必不可少的，那就是旅游。我可以在三亚的海边和陌生人一起跳舞，在大理骑单车环洱海，去泉州拍巡捕女簪花，在青海湖边骑马，去贵州千户苗寨当一天苗族女。当然，我的爱好不仅是旅游，还有健身、高尔夫、游泳、滑雪、排球。正是因为有这些，才让我的生活变得如此精彩。如果你也和我一样，那就让我们一起来探索这个世界吧。最后，就让我的小猫给大家说再见吧。宋新杰，小小心愿，理想的他，我的社交圈。那我也选第3个吧。社交边界清晰，面对不感兴趣的人会自然保持距离，不爱无意义的繁杂社交，日常人际简单纯粹。最后一个问题问3个女生。我可能想问一下3位女嘉宾，就是你们对于男女交往或者说两性关系当中，你们觉得最重要的2到3个特质是什么？我觉得第一个是真诚，还有一个是积极沟通吧，然后最后一个应该是陪伴。13号。真诚、灵魂契合、互补。17号。我觉得就是要同频，然后也是真诚，还有比较合得来2个人。谢谢。男生，你的爱情观呢？最重要的。如果问到我的话，我可能第一个词会用陪伴。应该是陪伴。
就是双方的各种方面的陪伴吧，就是生活上的互相支持，工作上的互相支持，情感上的互相支持等等。第二个，我可能会选择热烈，因为任何一段关系，它一定会随着时间的推移，它一定会从100到90到80，所以说能够保持热烈是需要双方共同推进的，去创造新鲜感，去创造一些小惊喜，所以我觉得热烈是很重要的。那么第三个，我觉得就是理解。因为两个双方不同的个体，其实差异一定会非常大。就是再怎么性格互补，再怎么双方相似，它一定会有很大的差异化。那我觉得这种时候多一点理解，而不是多一点要求，可能会对双方的关系更健康一点。说的挺好的。要做最后的决定了，坚持选心动女生有可能被拒绝，你自己回去。另外2个女生你可以牵手其中1个，想清楚你的决定是。所以我选择，我直接走过去好了，是吗？ 男嘉宾你好，首先我挺好奇你的 MBTI 是什么 ？ENFJ 对。因为我的 MBTI 也是 ENFJ， 然后呢，我觉得我们还挺巧的，而且我也在上海工作。你问他的这个 MBTI 是不是你感觉到他跟你有点像？对。哦，而且他正好现在在上海工作，这么巧。你们对于男女交往或者说两性关系当中，你们觉得最重要的2到3个特质是什么？应该是陪伴。如果问到我的话，我可能第1个词会用陪伴。我就走过去好了，是吗？ 感谢港荣蒸蛋糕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我对于男生的第一印象是，因为都是在上海嘛，其实我觉得就是比较有非常多的一个相处的一个时间和机会，我也很喜欢陪伴。然后我是一个比较喜欢有一些小惊喜啊什么。然后刚才男生在VCR 里面也有提到，就会给女生准备一些小惊喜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比较打动我的。我记得男嘉宾在 VCR 里面有提到说去滴水湖。 对，我就是其实挺想去滴水湖看一场烟花的。走，叫我们一起出发吧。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让我们一起出发吧。最后一问，我觉得这个律师很加分，因为19号没有谈过恋爱。对。但是律师刚才说的3个点，我觉得很认同。是讲的挺好的。 有能力去经营一段好的关系。没错，他的第1个点说完陪伴，我马上我这边看了一眼，他说了陪伴，只有这位女生说了陪伴。大家想一想，这3个女孩，谁是特别由衷会坐在篮球场边为男生加油的女生？就是没谈过恋爱的女孩才会干这种事儿。 我觉得可以的，因为男生知道前面半段是感性的，慢慢是理性的。那你前面半段总要去个几次吧，对吧？是的。然后慢慢的再理性。所以你看，男生口是心非，虽然嘴巴上说喜欢跟女生一起打篮球，但是一起打篮球的女生都打成兄弟了，哪有打成男女朋友的嘛？哎呀。 祝他们幸福！感谢港荣蒸蛋糕特约播出，感谢非诚勿扰好事发生关银鹭花生牛奶指定播出，感谢江苏省国际租赁有限公司，幸福生活智享未来。下载爱荔枝客户端追更非诚勿扰，还有海量节目内容和丰富互动玩法等你探索。想要征婚、相亲、交友，或者想到现场参与节目录制的观众，都可以通过下载爱荔枝 APP 搜索非诚勿扰报名，也可以通过父母牵线小程序，或者发送邮件到非诚勿扰官方邮箱 fcwr@gstv.com 报名参加节目，还可以拨打江苏卫视幸福热线02596-088来到非诚勿扰的舞台看节目。欢迎登录荔枝新闻、大蓝鲸、新浪新闻、一点资讯、Zucker 360娱乐，了解更多资讯。上微博搜索非诚勿扰参与讨论，分享你的恋爱宝典。上 WiFi 万能钥匙，免费流量用不停，陪您看非诚勿扰，连接你我。谢谢收看今天的非诚勿扰，下期同一时间再见。